大家好，我是梦梦。那本部片来分享一下我们这个雪落野莓双补队哦。那特别感谢以水灯还有提供这个队伍的玩法。那这边配料的话有稍微加以改良哦。那我们这边快速来看一下配料的部分吧。那首先我们的野莓饼干这边一样是玩那个全伤抗的配料哦。重点的话就是我们的伤害抵抗跟暴击伤害抵抗这两个属性要提高。那尤其是这个版本就是有那个暴击的那个伤害有提高嘛，所以这边暴抗的话也越来越重要了。往后的版本走向应该就是要有更高的伤害抵抗还有暴击伤害抵抗，所以这边玩家要洗配料的时候要稍微注意一下。好，然后再来黑可可这边也是一样哦，这边也是玩全伤抗，那冷却的话是必须要大于 6.3%。 重点的话我们这边是要3秒的野莓，然后再来4秒的黑可可，整体的放招会比较顺畅一点。那雪落鲨鱼这边也是玩全伤抗的配料，那重点也是一样啊，就是伤抗跟暴抗嘛，然后把它撑得很硬，这样就可以了。而药草的话我这边是玩无冷却的，那么冷却的话其实是没有任何附属性，然后伤害抵抗这边是来到了 28%。 那一般的玩家你也是可以玩所谓的那个四冷一抗或者是三冷二抗，然后甚至是全伤抗，不过全伤抗我没玩过，所以你们的冷却自己要抓好哦。然后在帕菲饼干一样是完全冷却的，但是我这边的总冷却的话是来到 24%。 那我这边重点的话是想要提高帕菲饼干放招的频率，那这样子我们全队的那个简易爬数会比较高吼。然后再来宝物的部分的话，这边是带了我们的时钟镜片跟秘籍，那这样子的话是可以在空档的时间一样可以快速回血，然后解除任何简易的效果。那接着就来看一下我们相关的实战影片吧。一个也不放过，快点，快点，快点，快长大，一个也不放过，快快快，一个也不放过，复活之灵为大家带来这首歌，快快长大，一个也不放过，快快快，带来这首歌，快快长大，一个也不放过，为大家带来这首歌，吞噬吧，乘风破浪，快快长大，一个也不放过，为大家带来这首歌，不能懈怠，我会一直唱下去。一个也不放过，我不能输，快快长大，我这首歌。为大家带来这首歌，一个也不放过，乘风破浪，一个也不放过，为大家带来这首歌。快快长大，被黑暗吞噬吧，为大家带来一个也不放过，乘风破浪，快快长大，被黑暗吞噬吧，为大家带来这首，为大家带来这首，护国之灵，被黑暗吞噬吧，快快长大，乘风破浪，一个也不放过，为大家带来这首歌，为大家带来，快快长大，守护你，赢了。一个也不放过，我会用时刻护国之灵，这首歌为大家带来，这首歌快快长大，一个也不放过，一个也不放过，为大家带来，这首歌护国之灵，王之护佑，快快长大，吞噬吧，为大家带来，这首歌一个也不放过，为他而战，黑暗吞噬吧，快快长大，护国之灵，黑暗吞噬吧，乘风破浪，为大家带来，一个也不放过，快长大，一个也不放过，王之护佑，快快长大，护国之灵，快长大，一个也不放过，一个也不放过，被黑暗吞噬，护国之灵，王之护佑，快长大，被黑暗吞噬吧，为他而战，一个也不放过，快长大，被黑暗吞噬吧，护国之灵，被黑暗吞噬吧，快快长大，为他而战，一个也不放过，为大家带来这首歌，被黑暗吞噬吧，快快长大。
太高兴了。一个也不放过，火之雷啊！快快快快快的营救！为大家带来快长大！一个也不放过，一个也不放过！这将会是伟大的营救！快快长大！快快长大！被黑暗吞噬吧！为大家带来一个也不放过！快快长大！这将会是伟大的营救！快快长大！护国之雷吞噬吧！快快长大！乘风破浪，一个也不放过！为大家带来这首歌，这将会是伟大的营救。太好了！一个也不放过！王之护国，快长大！护国之雷，这首歌。快长大！一个也不放过！乘风破浪，一个也不放过！快长大！为大家带来这首歌！快快长大！被黑暗吞噬吧！乘风破浪，一个也不放过！快快长大！快快长大！为大家带来这首歌！被黑暗吞噬吧！乘风破浪，快快长大！一个也不放过！为大家带来这首歌！要休息一下了。希望大家也会喜欢下一首歌。一个也不放过，火之雷，快快长大！最精彩的一段。为大家带来这首歌。一个也不放过，为他而战。护国之灵，王之护佑，最精彩的一段。快快长大！香气伴你，被黑暗吞噬吧！为大家带来这首歌。一个也不放过。快快长大！为大家带来这首歌。最精彩的一段。被黑暗吞噬吧！快快长大！哇哦哦哦哦！一个也不放过。这吞噬吧！为大家带来这首歌。结冰。一个也不放过，吞噬吧！让呼吸也结冰。为大家带来这首歌，为大家带来这首歌。快快长大！这是我的宝贝。为大家带来一个也不放过，为大家带来呼吸也结冰。一个也不放过。这是我的宝贝。为大家带来这首歌，为大家带来这首歌。快快长大！一个也不放过。只要让呼吸也结冰，这是我的宝贝。被黑暗吞噬吧！一个也不放过！吞噬吧！被黑暗吞噬吧！退了吗？下一个，啊，结束了。一个也不放过！这是我的宝贝，快长大！一个也不放过，这是我的命令。为大家带来这首歌，为大家带来这首歌。快快长大！被黑暗，被黑暗吞噬吧！一个也不，一个也不放过。快快长大！为大家带来这首歌，被黑暗吞噬吧！胜利正等着我。那么雪落野莓队的影片就到这边，感谢大家的收看，也欢迎使用时间轴选取相关的队伍配置，之后若有些新的想法会再做更新，那我是蹦蹦，我下部影片见，拜拜。